台风假的角度，那我们首先就来看了这个巴威台风。巴威台风现在逐渐的在靠近台湾啊，虽然它现在呢在强度上啊稍稍的有些减弱，而且呢结构上似乎也不是那么的对称完整啊。但是呢，我们要特别注意哦，就是因为它的不对称不完整呢，在调整的过程当中，事实上来台湾之前啊，坦白讲，这路径上还是会呢摇摇摆摆，甚至会不会再往西偏，这都是接下来我们要观察的重点。而且呢，你可以看到啊，就算来到台湾啊，它变成了一个中台上线，但是别忘了，你可以看到这暴风圈这么的巨大，对于台湾的风跟雨来讲，当然影响都还是非常的剧烈的。尤其你可以看到啊，在礼拜六的时候，几乎2/3个台湾完全是笼罩在它的暴风圈范围底下。那当然放台风假的标准，第一个是风，我们就先来看看风力的部分咯。首先下一张图，我们要来看看在这一次，尤其从礼拜五晚上到礼拜六中午这一段时间，这风力的市景如何哦？首先呢，其实从礼拜五的下半天开始，就整个都起风了。当然，礼拜五的情况是越晚风啊，你的感受上是越晚越大啊。但是呢，你可以看到礼拜五晚上的风为什么会越来越大？这个时候它的暴风圈啊，已经接触到台湾的陆地了，差不多晚上9点10点左右哦。这个时候你来看这个风到底有多大？从呢这个红色的部分呢，你其实啊，只要是红色的地方，你可以看到几乎最大阵风都可以达到10级阵风。所以在这个时候呢，在整个中部的沿海就已经有机会来到8到10级喽。那你可以看到啊，尤其是首当其冲的基隆北海岸东北角这边，甚至是超过10级的9到11级的强阵风。当然喽，这一次呢，冲着台湾北部而来，尤其啊是在呢这大台北地区，又是人口最稠密的地方。礼拜五晚上来双北市区，差不多是7到8级左右的强阵风。当然喽，这个风最剧烈的时刻是什么时候？来，周六中午，这个时候如果大家来看这个阵风的话，真的会吓一跳的。来，首先呢，你可以看到暴风圈笼罩的在这个2/3个台湾里面，几乎都是10级以上的强阵风，甚至呢，你可以看到这蛋黄区，也就是呢10级暴风圈之内。这一次以现在的路线来看的话，笼罩的区域有哪些地方？核心冲击区有没有听到？北基还有宜兰，在这笼罩的情况之下，甚至有些地方沿海不排除出现13到14级的强阵风。双北市区呢，这个时候在礼拜六中午的时候是10到12级哦。你知道吗？在2015年苏迪勒创下台北市史上最大的阵风纪录是几级？13级。那这一次呢，10到12级有没有机会挑战13级呢？说实在，真的要观察。所以在礼拜六这一天来说，我们都希望大家真的不要出门呐。然后呢，中部地区10到13级的强阵风哦。然后呢，就算没有在暴风圈范围底下的南部地区，都还是沿海会有9到11级的强阵风的。然后在台东啊、花东这一带、金门，从明天甚至到礼拜六，甚至会有焚风的现象。好了，我们知道礼拜五是 Friday night 嘛，都会区的 Friday night 大家是怎么过的？来，这一张图我们真的要好好提醒大家了。来，首先呢，我们从风的部分，在大台北地区呢，从礼拜五的白天到礼拜六的晚上，礼拜天的清晨，这风又是如何？你要出去 happy 吗？来，我们首先来看礼拜五的白天，这个时候呢，差不多3到5级的阵风，偶尔有一些间歇阵雨。到了礼拜五晚上到礼拜六清晨，你要想出去 happy， 来，这个时候风越来越强，是强风加骤雨。这个时候的市区来7到9级的强阵风哦，7到9级已经是台风等级，你出去站都是站不稳的。好了，如果说呢，到了礼拜六白天是10到12级强阵风，所以如果呢你真的想要去 happy， 到了隔天，我看你要出门可能都出不去了。这一点
点我们要特别提醒都会区的观众朋友，一定要特别小心。礼拜六白天啊，你遇到的就是呢狂风暴雨的现象，一直要到礼拜六的晚上，礼拜天的清晨，风雨才会渐弱下来。而且这一次走向来说的话呢，你可以看到哦，大台北地区又要面临的是强劲的西北风。这个时候呢，在礼拜六清晨到白天这一段时间，淡水河流域、淡水这个地方更是要小心，会很容易有暴潮的现象。雨的部分来看的话，全台湾雨的部分，尤其在山区都不排除，尤其是中部以北的山区，甚至都会有豪雨、大豪雨等级的雨量。重中之重还是呢，在北部，尤其是雪山山脉的迎风面这边要特别的注意跟小心。所以风跟雨的情况来说，千万不要忽略了这一次巴威台风所可能带来了这么如此重大的冲击。时间再交还给雨叔了。巴威台风持续逼近，气象署下午已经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最新的台风动态，时间交给舒丽。好了，雨叔，各位观众朋友啊，现在我们手上的这个这个警报区域图啊，是目前最新的一报警报区域图啊。那首先我们就先来看看啊，巴威台风。巴威台风真的离台湾越来越近了。现在距离台湾有多远？目前距离鹅銮鼻的东南东方啊，差不多870公里远啊。然后你可以看到这个暴风圈相当的巨，对不对？现在呢，目前呢，它7级风的暴风半径依旧是380公里啊。我们说这380公里啊，可是近20-30年来呢最巨的一个台风了。好，那我们可以看到接下来啊，它往哪里走？往的就是呢西北西的方向持续在走，速度呢也慢慢的有在加快当中。接下来将会以每小时17公里到25公里的速度，朝着台湾北部海面而来。如果从这一张呢海上警报的警戒区域图，您可以看到，在明天傍晚，也就是下午5点的时候，它的暴风圈几乎就已经来到了台湾的家门口了。所以现在呢，海上警报警戒的区域范围包括了东北部海面、整个东南部海面，还有巴士海峡。那特别值得一提的是哦，你可以看到现在呢，整个台风距离台湾870公里，已经呢刮起了多大的浪啊！你可以看到最大的浪呢，现在浪高在兰屿已经有7.2米的巨浪了，而且呢，台东也有6.9米，真的不得了，还有将近快800公里，就如此的滔天巨浪。那台风更近的时候该怎么办？所以为什么就是要告诉大家，完全不能够轻忽这一次巴威台风它的实力。那从路径上呢，最新的一条路径又是什么呢？来，我们从这个中央气象署的前视预测图，那我们就进一步再来看看了。事实上，从今天的早上到今天的下午啊，我们可以看到了最大的变化，那就是中央气象署把整个巴威台风的路径往北调升了。那世界各国现在的看法其实跟中央气象署是一样的，逐渐的都在往北调。为什么呢？最主要的原因啊，就是看到了太平洋高压的势力有比预期来的减弱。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当然就会把呢这个巴威台风，然后整个往北，然后逐渐的带。但是以现在这个时间点，你说它有没有可能就直接北上就好了啦？那就不要来台湾这边了。不可能的代志，目前看起来它还是呢在这个宫古石垣岛这边，然后北上朝着台湾北部海面而来。那今天的时间是礼拜4哦，明天礼拜5呢台风就更接近台湾了。整个影响最巨的时间呢就落在礼拜6的一整天。还好巴威台风算是走得快，还好它真的走得快，礼拜天就进到大陆去了。但是呢，光是这一整天的时间啊，真的风跟雨的情况真的都不能够小觑。而且呢，这一次来看，风的影响绝对比雨的影响还来得大。所以接下来我们有几个重要的时间点要来告诉大家。从影响时序的部分来说的话，接下来到底呢这样的一个巴威台风哦，这么巨的一个台风，它的暴风圈什么时候会呢影响到台湾？什么时候触
触路。来，首先呢，我们先来看看咯，以这一张时间是按照目前中央气象署的路径、方向还有时间不变的话，那预计呢触路的时间点会落在礼拜五的深夜，差不多呢是晚上10点左右。那目前来看的话，因为巴威台风啊，过去这几个小时以来，它的确在强度上面有略微减弱，预计来到台湾之前，它的强度呢差不多会来到中台的上限，暴风圈会从现在380公里缩到350公里。那我坦白讲啊，缩个30公里啊，这几乎不算什么的，它还是很巨大。因此呢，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哦，你看哦，差不多在礼拜六早上的10点钟，2/3个台湾完全笼罩在巴威台风的一个暴风圈范围底下。那原本呢是几乎整个台湾笼罩，现在就是因为它的路径稍稍的往北抬，所以呢现在来看的话，南部地区啊现在呢是够不到它的暴风圈范围底下，所以呢淑弟就讲了，以这样的一个台风啊，影响最为剧烈的，当然就是中部以北，特别重中之重的，那就是呢北部、东北部还有马祖。这一次尤其呢，因为它这样的一个走向来说，当它呢中心到了台湾的正北边，吹下来的都是非常非常强劲的西北风啊，所以呢，甚至在礼拜五套中岛那个时候，坦白讲是风跟雨最巨的时候，你知道吗？就目前的预测上来看的话，甚至哦大台北地区都不排除会刮出12到14级的强阵风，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大家呀真的不能够外出啊。好了，那首先我们从卫星云图当中就来看看哦，巴威台风它为什么会减弱？事实上，减弱的原因啊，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太平洋高压。太平洋高压呢，在今天的情况之下带来了一些干空气，再加上呢风切，但风切看起来不是非常的大，主要就是干空气造成了它内部的环流，目前看起来不是很对称，而且现在呢台风眼看起来也不清晰了。但是这么巨，台湾这么小，所以呢，当它来到台湾北部海面的时候，当它台湾2/3个都笼罩在它暴风圈范围底下的时候，可想而知，这种狂风暴雨就会上演了。因此呢，我们可以看到啊，这影响最深远的时间点在什么时候呢？其实礼拜五的白天，包括了北部的山区，还有宜兰的山区，雨就会越来呢越明显了。到了礼拜五晚上，台风呢触路之后，就连中南部的风雨都起来了。最明显的、最要考验的、最重要的一天就是礼拜六的一整天，尤其呢北部地区在这个山区的部分一定要特别的小心。时间再交还给雨舒。好，有关于强台8位最新动态，赶快来听气象署最新说明。预计明天晚上到整个礼拜六一整天是它影响我们最剧烈的时候。气象署在今天下午2点半已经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而随着台风接近，我们提醒大家要预先利用今天晚上到明天上半天这段天气还算稳定的空档，预先做好各项防台准备，因应台风带来的冲击。我们先从卫星云图上看台风的现况。在今天下午5点，巴威台风的位置在距离鹅銮鼻东南东方大约870公里的海面上，目前强度仍然是强烈台风，近中心风速每秒51公尺。那从云图上也可以看到，它的环流范围相当的宽广。目前它的暴风半径7级风暴风半径仍然有380公里，而10级风暴风半径也有180公里，是一颗尺寸相当大的台风。而今天台湾在它的外围沉降区，云图上可以看到，在台风的外侧，这里比较蓝、比较没有云的地方是属于台风沉降的范围。那在台风外围沉降的影响下，今天台湾各地的天气大部分都是晴朗稳定，甚至相当高温炎热，普遍中午前后高温都有来到34到36度，甚至在新北、屏东及花莲局部地区有出现37、38度的高温。而我们预计台风未来会逐渐朝西北方移动，在明天的下半天会渐渐的接近台湾东半部的海面，而明天的晚上到后天礼拜六就会逐渐通过我们北方的海域。那气象署要提醒大家，
台风目前这条路径是综合各种最新资料评估，但是台风在接近台湾的时候，有时候会受到地形的影响而改变整个环流的状况，所以在台风接近台湾的过程，有时候会出现路径摆荡或者偏折的现象。因此，在接近的这段时间，台风中心的位置还是有可能更为偏南或偏北一些，那对我们带来的风雨影响程度也会有一点点不一样。那提醒大家要留意，在这一段通过的时间，它如果偏南一点，目前也还不完全排除登陆的可能性。但要提醒大家，无论这个台风是否登陆，它的近中心最强的环流都离我们北台湾非常非常的接近，带来的风雨冲击都会非常明显，请大家一定要严加的防范。那预计台风在礼拜六的一整天会通过我们北部海面，那因此礼拜六一整天是风雨影响最明显的时候。我们从降雨的趋势图上可以看到，目前先看到在今天的晚上这段期间，台风本身的环流离我们还有段距离，但是外围云系开始会有一点点降雨出现。那降雨的量值还不多，时间也不长，不过可以看到在北部宜兰地区开始就会有一些短暂的降雨。而另外，因为台风环流相当宽广，所以它的整个风向也会为南部地区带来一些局部性的降雨。